大家好，这里是只有酷皮，这个节目叫2分钟带你玩遍各种新奇硬件。虽然我们可能不知道自己在睡觉的时候会不会打呼噜，但是我相信每个人都有过被别人的呼噜声吵到睡不着的惨痛经历。今天呢，李主任来给大家科普一下，单纯的打呼噜呢，除了会影响家人的睡眠，其实也不是什么事情，但如果严重的话，是有可能危害到身体健康的。所以爱打呼噜的人要注意了，今天给你们介绍的就是这个可以改善睡觉打鼾的治鼾垫。它的主要作用呢是引导你侧着睡，因为侧卧可以让你的气道更加的通畅，就可以减少打呼噜的情况。它的安装使用很简单，把垫子放在床上或者床单下面，然后用枕头压住上面的区域，把气管插入到控制盒，连上电源，长按1秒开机，你就可以舒舒服服去睡觉了。以后要使用的时候都可以一键启动，就算是给父母用都不用担心了。只要它监测到你打呼噜的声音，它就会慢慢的往气囊里充气，慢慢的改变你的睡姿。这种方式还是很温柔的，而且运行的声音非常的小，基本不会干扰到你的睡眠状态。除此之外呢，你还可以根据自己的睡眠习惯设置它引导侧卧的方向，喜欢向左就向左啦，喜欢向右就向右啦， no problem。 当然啦，这个年代怎么会没有 APP 呢？它的 APP 会记录你每天睡觉打呼噜的情况，你就可以看到自己的改善效果了。把它折叠起来也可以很轻松的带出门，无论是出差还是旅游，再也不用担心打呼噜影响别人了。如果你也希望给自己一个舒适的睡眠，给家人一个安静的夜晚，那就赶紧扫描我脸上的这个2维码吧，或者在各大 APP 市场搜索 OKEY 下载我们的 APP 来进行购买，里面还有更多新奇好玩的东西等你发现。这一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拜拜耶。10月12号周三晚上10点 OK 活动专场，打造热血动漫桌面风，全场商品5折起，千万不要错过哟。